搜救小组调派了直升机从屏东内埔农工接运搜救人员，就是要想办法救出在雾台山境内的大母母山因身体不适无法下山的两位民众。雾台山公所值班人员9月17号的晚间8点接获了报案，指称在有人在水源地无法动弹，需要救援。不过报案者没有说明确切的地点还有上山的原因，山公所立即向屏东消防局报案。不过因为晚上视线不良，搜救大队只能在18号清晨出动救援。昨天晚上接获报案，我们才知道情形的，利用空勤直升机在那边把我们人员了带在那边，然后再巡地面。那现在嘉木那边有一组人地面部队在前进。报案者向乡公所人员指称自己是来自台东金峰乡的居民，跟另外一位山地乡的朋友到山区采药，但是因为山地门的友人痛风发作无法动弹，需要支援，但报案者没有说明清楚确切的位置。搜救大队还有警义消人员只能在大概的位置进行地毯式的搜寻，在大母母山水源地的附近找到了一处公寮，但是却没有看到任何人。从清晨六点出动到晚间，目前没有任何的消息。搜救大队表示还会继续搜寻。记者阿瑞哥舍屏东内埔采访报道。